过去一年 ，AI 工具类产品出海竞争激烈，Meta、TikTok 等主流平台流量贵、审核严、冷启动难，许多中小团队陷入高投入、低回报的困境。而这次我们在 Telegram Ads 上做的一次投放，却意外跑出了惊喜结果，注册率高达22%，CPC 成本仅$0.36，测试市场东南亚打中东，预算$2000。对比数据如下：平台注册率单注册成本。TikTok 8%0.8，Meta 10%0.9，Telegram 22%0.36。同样预算下 ，ROI 提升接近2倍。投放策略为什么 Telegram 转化更高？试采策略：极简加强反差。首图直接展示真人照 vs AI 头像对比图，信息极简，一眼吸睛。配文只留一句核心利益点 ：Upload your photo, get AI art and genius。增文案策略，激发好奇。Telegram 用户偏技术与探索，简短直接的英文文案更有效。AI will paint you better than any artist. Try now。定向与价格，我们选择 AI 设计创意类频道受众，投放 CPC 模式，点击成本仅$0.08，远低于 TikTok 和 Meta。团流立业逻辑，删繁就简，去掉导航、介绍复杂注册流程，仅保留上传入口与 CTA 按钮。Telegram 用户路径短，决策快，极简体验带来了转化飙升。Telegram Ads 的核心优势，用户质量高。Telegram 全球月活破10亿，增长集中在印度、印尼、巴西、中东等新兴市场。用户年轻，技术感强，对 AI 工具类产品接受度极高。平台环境干净，广告生态早期，竞争小，无刷量、无冗余曝光，适合冷启动产品。转化路径短，用户点击广告即可直接跳转 Bot 或官网，无多级跳转损耗，转化效率显著高于其他平台。成本仍在红利期 ，Telegram Ads 平均 CPM 仅$1.5-3，而 Meta 已超$8，这是当下最具 ROI 潜力的全球广告渠道之一。未来前景 ，Telegram 正在进入商业化爆发期 ，Telegram 已全面迈入商业化时代，官方 Ads 系统稳定开放 ，Bot 加频道生态闭环成熟 ，TON 支付与 Web3 应用逐步融合。未来一年 ，Telegram 将成为 AI 工具与 SaaS 产品的低成本增长阵地。Web3 加密与跨境产品的主要合规广告通道，全球社群生态的商业化起点。可以说，现在的 Telegram 就像2018年的 TikTok 早期，便宜可规模化。总结与建议，这次案例让我们看到 Telegram Ads 的3大价值：趟流量真实，用户高质量；2成本低，转化高；3太闭环，可持续沉淀。对出海团队、AI 工具类产品、Web3 项目来说，Telegram 不仅是广告平台，更是新一轮全球流量红利的入口。